就看到对面那个是沙伦娜，沙伦娜，哥斯达沙伦娜，沙伦娜。那沙伦娜呢？它最近从七月一号开始，每个航次上下船都有3400。对，它刚刚从。他刚刚从石原岛回来，在基隆港务公司总经理高传凯的导览下，让行政院的官员与基隆市副市长邱佩玲等贵宾了解西岸旅客中心整建后的贴心服务，以及旅客通关的智慧化建设，目前已经是国际一流水准，让基隆港维持亚洲最佳邮轮母港的优势地位。跟副院长的报告，我们现在通关基隆港的通关了。我们应该可以制作到世界上数一数二，基隆港也是全世界第一个使用一边的通关的一个邮轮的一个港口。2019年哦，基隆港创下了邮轮停泊的最高纪录，那么游客也高达这个900,000人，是亚洲一个非常好的邮轮的母港。那疫情的3年，邮轮产业受到非常大的这个影响。那当然我们也做了很多努力，那今年开始复苏，那预估今年的复苏度哦应该会将近30%。那目前看得到许多国际知名的邮轮公司都选择基隆港或高雄港做母港。成立亚洲的跳岛邮轮这个联盟，还有亚洲的邮轮联盟能够参加，那我们就跟亚洲各国希望他的船跟我们是对开的，像哥斯达就是一个母港的一个操作，整个刚才谈到它就是未来非常多的一个招式会来进行。刚刚有在谈邮轮经济学，他说有这个补给、维修、日用品、生鲜，还有精品等等。那以过去的经验一个人上岸消费大概就会价值5000块，所以如果94万人次的话，大概有将近10亿的这个效果，所以邮轮经济学对基隆是重要的，也代表过去的规划是正确的。经过中央与地方的同心努力，以港兴市的基隆，相信在邮轮经济与物流货运的双重拉动下，展现港都新风貌，为在地的就业市场注入新活力，让基隆变得更好。第一个就是在我们7/23旁边的7456号码头，这个地方过去规划是会展旅运指挥大楼。那另外就是在这个东岸的军港西迁之后所留下的这个基地，这两块基地刚好位在基隆市中心的新港旅区，所以不只是港的未来，其实也是牵扯到基隆市整个城市未来发展很重要的一个节点。那另外是我们为了去串接整个山海城，所以在东岸的部分基本上是已经完成，就是等一下副院长会去看的东岸的邮轮广场现在正在进行。另外就是要串接到我们的希望之丘，也就是中正公园的地道树地，我听说已经完工，也已经验收了。那另外刚刚讲的这个几个改造计划，我们都会继续支持，包括刚刚讲说这个港景西迁，包括我们的这个我们的邮轮广场，这个是一个入口的最好的迎接旅客的一个意向，这个也接续的快要完成了，包括其他的建设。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